台电啊是国营事业，一定要配合国家的能源政策。那么国家在2025年的时候呢，希望力能够达到20%，那么火力部分要达到80%。在这种一个规划期限之内呢，台电一定要有一些电源的开发。不过未来的火力电厂，不管是燃煤或者超天然气的技术，还有它的一些性能部分是会逐年的提升，所以对于环境的冲击不像过去的那么高。那么这一部分台电会努力做好环境保护的工作希望能够稳定供电，这是台电的一个政策。我想这个是一个目标，大家不管台电也好，民间业主或者政府大家共同努力全力以赴是。所以台电是有信心的。我们要全力以赴是。我想不管气、煤、油都是舶来品，都是进口的，所以国际原物料这个燃料的因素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成本。那么在未来这一部分呢是有一些变数。另外的话，再生能源的科技或者它的大量使用，它会造成它整个生产的成本会逐年的降低。所以这个未来究竟的成本怎么一个变化，会随着这两个因素而做调整。至于电价部分，台电公司是国营事业，所以基本上有一个电价审议委员会来做一个决定。是，谢谢。所以未来还是得依这些标准来做规划，未来电价到底会不会涨跌？但是有不少网友就觉得他们很担心电价会涨的部分，因为天然气真的不便宜啦。我刚才提到这个国际燃料变化蛮大的，我们也不清楚未来是不是会比较更便宜，因为大量的开采等等都可能，那么再生能源的一些设备，只要大量的一个生产，可能这一部分也会降低它的成本。所以简单的讲，这一部分还是我们大家共同努力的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